扫个阵，随后伫后边看到是咱的观众秀。新增啊，咱总共咱新增奖，以及咱石牌奖，咱石牌啊，以及咱的杜英奖。这两位就是咱的好牌，以及咱的飞车，咱二位将军。啊，咱包括着咱的好牌飞车，啊，就是咱的郑将军。啊，跟着咱的中签的，啊，就是咱的孙将军。感谢。那我们想好朋友哦，大家看到那个观将手呢，他身前有带着那个面包哦，
那个不是甜甜圈哦，那个呢是什么所谓民俗的那个阴公饼哦，对，斜光饼。很多呢老一辈呢都会在整个绕境结束的时候，会来一个那个关将手或者是八家将哦，还有呢神将团身上也会有哦，去跟他们呢来说，哎，他拿回去给晚辈哦，吃平安的哦。用饼，然后穿一个圈圈，戴在身上。对。对，就好像后来当兵，有当过兵的就知道，以前有一个叫什么营养口粮，是不是口粮，对，很硬的那个饼干呀。那是较硬，食较久吗？比较不会坏，不会坏掉，因为它里面没有什么调味料，也就是你会碎掉。你动作的话，那个饼干会碎掉啊。对，所以它很硬。这时候咱恭迎恭迎咱。淡水新西啊，咱的本部新奇来莅临，再次感谢。来，谢谢谢谢。哇，今天一整天很。